大理本场全主力南下，曼联遗憾的是切尔西仅仅掌握了比赛过程，却无法拿到结果。德格巴和拉什福德依靠个人能力的表演，让曼联两球领先。接下来的45分钟内，曼联全心投入防守，让控制了局面的切尔西面对曼联防线无计可施，最终被零封。下半场马蒂奇的连续犯规是否应该吃到第二张黄牌，被罚下和斯莫林在防守中对垒，皮格的大摔应不应该判点球都无需再讨论。本人只发表对双方比赛人员和战术安排的个人观点。马蒂奇下半场连续两次犯规，为的出示黄牌，这个一次犯规经 VAR 提示后主裁判判点球。曼联的首发阵容并非常用的4231，而是一个四中场三后腰埃雷拉、马蒂奇、德格巴、一前腰马塔的配置，前锋卢卡库和拉什福德同时首发。实际上两人一般有一个会拉到边路突破，互为呼应，马塔在两人身后负责转移进攻方向。抢开局战术进行了15分钟之后，曼联进入了防反模式。切尔西最初一段时间被逼抢得有些困难，不过切尔西后场应对高位逼抢的破解方式在慢慢成熟，防线门将之间的传球联系快速且稳健，曼联在这一方面没有得到什么好处。球线回收之后的曼联阵型更类似442或者451，用中场人数优势和两条防守线缩短的距离来提升自己的防守。尽管上半场切尔西五次射门，而且产生了不少威胁，但曼联的防守反击更占优势。得球后，曼联主要依靠打内部和两个边位身后的空档，让卢卡库接球拼身体，拉什福德拼速度，德格巴、埃雷拉不经后插上。这一战术也很快收到效果，而背景板又是切尔西左路三号马克思·阿隆索。第一个失球，他漏掉了后插上的埃雷拉；第二个失球，也是他丢掉了防守位置，让拉什福德边路接球。大卫·穆里斯前出补位，拉什福德撞中使里迪格冒顶。上半场结束前再次丢球，隆重打击了切尔西的士气。阿隆索两次失位，直接导致丢球。进入下半场的曼联，在领先优势下踢得虽不轻松，但绝对是信心十足。曼联在下半场没有射门，但切尔西同样未能取得像样的射门机会。随着比赛时间的推移，切尔西球员的心态开始急躁。开场上的表现，中场休息时萨里并未给球队布置新的战术变化，萨里的三个换人也不出意外的被猜中两个，用10分左右一人替下佩德罗，70分钟巴克利替下科瓦谢奇，80分钟便意外的是加泰科斯塔替下了队长阿斯皮利奎塔。三个换人对场上局势似乎没有带来什么变化，切尔西控制了局面却输掉了比赛，一场温水煮青蛙式的失利让面对强敌时切尔西的顽疾再次暴露无遗，也将萨里下课边缘。比赛数据，切尔西又是得势不得分，相较于萨里对433的迷恋，索尔斯克亚看起来就像一个战术老手。人员不整的曼联并未拘泥于某个阵型，而是采用了最适合的人员配置和战术。本场比赛中，曼联的防守弹性和进攻效率都远远超过对阵巴黎圣日耳曼，尤其是反击效率，不只是传球速度和传球成功率的提高，而是抓住对手边路在速度和技术能力上的弱点，集中给予打击。主攻左路，但德格巴和马塔能轻易将进攻方向第一时间转移到右路薄弱地带，并且两次得手。防守端力拼中场，中场失球之后，曼联后腰能在边路和内部及时补位，限制切尔西的渗透，而不是一味去盯防对手持球队员。除了对阿扎尔需要针对性的贴身和加防，其他切尔西球员曼联不需要专门跟人，只需看住持球者的传球线路，不让对手在中路和内部进行突破，边路传中能防则防。这种防守模式对体能的消耗相对来说低一些。就曼联和切尔西目前多线作战的形势来说，曼联的体能储备还算及格水平，
没有被谢尔西下半场的猛攻冲垮，德格巴和拉什福德显示了自己的身价，另外防线的斯内林、中场的马蒂奇和恩雷拉都可圈可点，德格巴发挥了核心作用，决定了比赛阵营。切尔西这边对于范里的固执感到有些可怕，足总杯并不是现在切尔西的最大目标，联赛杯、欧联杯和联赛周四的优先级都要高于现在仅仅是第六轮的杯赛，在杯线杯到了紧要时刻，范里还强主力踢曼联，实在不算明智之举，而且首发阵容和下半场换人到了令人皆知的水平，作为球迷根本不知道范里这样一直的用人摆兵是什么主意。切尔西在主场的比赛中已经打出了自己的战术风格，尤其是下半场在两球落后的情况下仍能组织起像样的进攻，求胜欲望无可指摘，但无法解决的顽疾仍然困扰着阿扎尔一关，切尔西太依赖阿扎尔的个人能力，或者说切尔西没有像样的进攻手段，仅仅靠边路传中对曼联的杀伤力极其有限，中路和内部的渗透太少，也没有围绕这两个进攻方向做相应的布置，一旦进攻打不进去就是回传，没有个人的持球突破，也没有快速转移，这样的状态继续下去，周末对阵曼城的联赛杯决赛估计也很难取得胜利，差别只是会不会大比分而已。25日凌晨的联赛杯决赛，切尔西如何面对曼城，范里的用人换人思路估计要对球迷和媒体更多的声讨，两个边路阿隆索和阿斯皮利奎塔，一个防守有硬伤，一个体能状态已经出现问题，对应的艾莫森和扎帕科斯塔比赛少，体能储备明显好得多，凯特又是泥一样的，在右路一度打到右边锋位置，作为 B2B 中场这种踢法但也不是全错，但阿隆索这边进攻容易失位，若日尼奥防守能力欠缺的情况下，凯特放在左边给阿隆索补位会不会好一些，科尔谢奇目前看起来比若日尼奥更适合单后腰的角色，虽然防守同样一般，但护球摆脱和线前的能力比若日尼奥好多了，下半场换上来的威廉状态也很一般，多次出现配合失误，至于奥多伊的突破能力和体能似乎已经完全不在范里的考虑之中，比赛中周六指导的解读可谓一针见血，阿扎尔不是不拼，球员也不可谓不拼，问题是这支球队没有找到正确的进攻方法，科尔谢奇踢得还算不错，433阵型不是不好，现有的球员也不是完全满足范里的要求，但完全不轮换的用人考虑实在让球迷和球队管理层都无法满意，输给曼城之后英国媒体就在炒作萨里可能中途下课，不过个人观点，萨里在确定无人轮在前四之后才会被考虑解雇，进军欧冠比赛是作为英超新世纪以来最成功俱乐部之一的切尔西必须要保证的，一旦拿不到欧联杯的联赛前四，夏天多位球员可能因此离队，包括阿扎尔，而萨里也很难保住帅位，